have a party out there?随便我要怎么走都可以。
经发现我没有要决定，就像那本诗经从哪里开始都可以。午后的旅行我不喜欢给它标题，反正就是后水珠体凝聚很意大利，金色的托斯卡尼，这是颗低音大提琴，普罗旺斯的雨季，听说有薰衣草的气息，戴上墨镜，听着破烂的收音机，就让一切从战火起能慢慢慢慢慢慢的远离远离。午后的旅行，突然的心情，想找你和我一起寻找达文西，在我身体上签名。纯蓝的头发飘在风里，像野兽拍的花。心跳